my god， 灾难灾难！大家好，我是小鹿。乱乱。今天很明显的看到这个东西，就是手工。嗯，这个，嗯，对，我做这个。有一大一小，买大送小。哇，大人的科学！哇，我们的伙伴印刷机，来开里面的来。哦，他说组装要30分钟。我们有螺丝起子啊。哦，它里面有。我们要看里面看它给什么东西。还有日文字、英文字母。这是大家的。嗯。他把它做成迷你版。噔噔。是。哦。感觉好像我们小时候玩的那个机器人一样，就是那个字哦，就是还有一些零件。哇，半个小时，中文活字组。哇哦，咪咪妈妈的字。哇，小屋。你们看那个字，这么小。拿这两个圆头的螺丝，把它锁起来。一本还原。哎，长一点。它就卡住了。啊，这样压印版怎么样？支架上凸起的卡榫。插入底座的洞里。哎，好，哎，看着，然后，就挂钩，挂钩挂在那个凸起的地方，凸起，横向放进去比较容易拔。这样金属可以穿过去那个洞，哪个洞？就这样子插，这是床头，那个固定器啊，往哪里？是你换吗？在墨水滚的两端装上接头，在上面。OK， 完成了。我们就这样完成了。这是什么？没有看到哎。现在我们要先把这些字剪下来，然后印在，就是把它钉在那个活字台上面。C K， 这么好像怪怪的，这么比较像这样子的。嗯，它需要水耶，我觉得好像是这样子反的。它的字是反的，对吗？
最难的居然是这个，真的。你要投影啊 ？Hello， 像水滴在洗沐浴上面，让它粘在那个台上。哦呀，要夹起来。然后呢，挤出一条墨水，不用这样长啦。然后再快用那滚轮来，快点滚它，来滚。那个那个、啊、那个啦，那个那个这个。OK。再滚它这。他讲说滚轮洗墨程度不好，可以啊、哦，压住它，压住它，很亮光哎、欸。嗯，等一下，如果不要用那个呢？你直接用这个滚哎。明明一切都顺顺，怎么还在这边卡着？Oh my god！ 灾难灾难！干掉了。又叫你要不要放多多水？差不多。十点我看比较好。这个哪一种啊？哎，我看，滚开。我被抽出来。是要再放多一点墨。差不多了吧，然后呢？在那个字上面滚动哎，他现在要下去滚这些字。还有手动？啊？为什么下不去了？可是他也是避开那些字啊，你看。它没有音吧？哦，你的手已经黑掉了。它把它拉到底，它就会硬。1、2、3。哈哈哈！怎么那么浅？它这个太浅了。是啦，是罗曼蒂克。你就整个拿出来。我觉得应该是他摸我问题。好的，我们终于赢了，结果是一个很隐约的一排字。赢完了你要自己猜你赢的是什么东西。可能是我们做错啦，也可能啦。就他们没有很服帖，就一直卡着这样。嗯，前面是蛮顺的，后面最后一个 step 的时候就不懂为什么。嗯、就这样啦。想买的就买吧。嗯，我觉得你们应该会做的比我们好。会，你们可能会印出满满的字。然后我们的就收工。谢谢大家，再见。